你们在这个岁数有没有反思过你今天的很多你的好处和你自己觉得你自己不好的地方跟你的家庭出身有关系，你琢磨过吗？我肯定是这个凤凰女带来的自卑感促进我一路成长啊。对啊，我肯定湖北襄樊一枝花。对，就是这个不停的要挣脱出现有环境的这个氛围。我其实是铁路子弟嘛，然后我爸爸是乘警，我妈妈铁路子弟的老师，就四舍五入也是大院子弟，对，是非常非常四舍五入也是。但是铁路它其实是有种这个失败者的氛围，我当然不是用贬义来说，就是大家觉得自己命运已经是被确定的那种失败者的氛围，所以我是一个想从这种环境中叛逆出来吧。所以你老说你有一种讨好型人格，就见人不由自主的爱让别人高兴。对，就是包括小时候 你觉得跟小地方的那种自卑有关系吗？有啊，就是其实你刚刚说看到那个柯兰姐那个洋气，我就想到我小时候大概十一二岁去广州的一个富的亲戚家捡那个姐姐不要的衣服，然后呢是我那个姨姥姥她安排我捡这些衣服，因为她耳聋嘛，她声音特别大，说翻吧翻吧，尽情的翻吧。然后就是那一刻就觉得非常的心酸，就是那一刻可能是我很明显的感觉到啊，我是这个小城市的跟然后见到洋气的衣服的那种自卑，我觉得那个可能是印象比较深刻的一次。你看马爷，你要是说咱四个，我就老觉得我们俩是属于贱民出身，你们俩有点新中国贵族出身。不是，没有，没有，我没有，他是，我不是。你怎么不是？你空军大院的。空大院是空大院，对，那个时候他的这个就是成长的氛围啊，军队是优于地方的，因为刚建国嘛，我们小时候刚建国，每历朝历代都一样，哪个国家都一样，因为政权都是打来的，政权商量不来也买不来。打来的政权呢，就是第一代人军人，历朝历代都一样，都是地位比较高。你比如那你像这个赵匡胤拿下天下以后，杯酒释兵权，所有的人都过得很好，只要我这个权力消失了。所以军队呢，在这个上个世纪五，就我们小时候五十年代六十年代的待遇要大大的优于地方，起码我们小时候没挨过饿，不可能说没得吃。哎，所以我就感觉到啊，你们是在北京长大的，对，你像那个我呢是算是石家庄吧，这个在天下第一庄，我现在就有时候感觉到，你当然咱们用任何这个地域去说这个人，你可以都可以反驳我，那都不是科学的，可是大家聊天怎么就那么爱聊？你是哪儿的？我是哪儿的？你比如说要照我平常爱跟他们聊，我就觉得就说你看这个河北人啊，就或者说我们这石家庄人。其实骨子里啊，还是有一种那种叫从心的那种人生境界。嗯，从心为怂嘛，就是，哎，就为什么？你看啊，往往做一圈人吧，好像我就觉得，像我们河北的人就比较不太爱表露自己的个性，比较愿意就是抑制着自己。哎，相反，你比如说啊，你说前一阵儿，咱比如说这琼瑶阿姨。因为她那个什么丈夫的那个事儿啊，就嚷嚷的满社会都知道。你知道我当时就发现呢，你看名人当中有这么一路啊，要叫我说呀，就是有人物感，他有人物感，或者说中心感。你比如说像是我们这种出身的，比如我老觉得，说我犯了什么脾气了，我会觉得，哎呦，我出去嚷嚷去，就是说，这社会上谁没有点喜怒哀乐呀？就是我有什么资格去占用人家别人的，或者把我自己的事儿给人嚷嚷的全社会知道？哎，就我就说，有的时候我会发现啊，你看有的名人啊，他有一种啊，在这个公众面前撒娇的这么一种劲头。哎，就比如说咋不高兴了，啪就骂大街了。哎，就好像就是说我需要人哄着。不是，你说这名人不能点名是这意思吧？不是。我不能点名，但是我可以，我想不明白是哪种事儿。我不能点名，我可以点出身。嗯，我后来发现不完全统计哈，嗯，往往这种啊就能够就有这种人物感、中心感，或者魂不吝什么都不吝，就我就跟你嚷嚷去了，是吧？把你们骂一圈，你们全社会你们都得松着我，对吧？哎，我发现这种人往往在出身在北京。甚至是小时候，哎，他有一些个像柯兰他们家庭这样的。我有吗？你别说，你有点。我什么时候有？不是，含沙射影。咱们跟人直接说有吗？问得好，问得好。
没有，你是比较开放的。我想说的是，因为一直在说出身不能成为一个人的借口，在成长道路上的一个借口。你如果要说出身，那个时候都是供给制，这个马先生应该非常清楚。嗯，没饿着，从来没撑死过。在那个年代，什么叫做贪污受贿？家里的所有的茶几、凳子、床，全是公家的，全是公家的。你没有私有的财物。与此同时，你的工资的确是高，爷爷奶奶、外公外婆他们工资高，他养的人多呀。所以你会不会养了几大家子人？全是公家的，所以你会不会认为现在这个社会也是你们家的，也是公家的？这个我倒特别想，但是中国封建制度已经完结了，所以这事根本是不可能的。我跟你分析啊，你不是属于这种好像要把自己的事儿嚷嚷的满世界知道，你不是这种类型。但是我仍然从你家庭的里边啊，能看出你一些性格。柯兰这个性格啊，有时候容易得罪人的，你知道吗？就是尤其是中国人啊，觉得这个女的怎么能跟大侠似的，或者说说特别混不吝哈，招人喜欢，就特别刚性，就这种。我觉得这个吧，就是大家都是觉得这个出身成为一个成长过程当中的借口，但是其实出生它只是证明了一个家庭教育，不是每一个人的出身都是说你会一个人格的一个形态，不是这样子的。每个人的人格形态都是不一样的，包括你看像我爷爷这种遭受了这么多的打击，其实让我知道的是什么都不算事儿，你不管原来你做过些什么，今天说你好你就是好，明天说你不好你就不好，任何天塌下来你得靠这个脊梁去把它顶起来，这才能叫顶天立地的人。这个跟你出身什么贫困或者是一点关系都没有，不是，你反而把你的欲望值降得很低。所以今天一非要讲出身的话，我们来想想老炮，其实跟出身没有关系，跟你的见识，跟你对的阅历是有关系的。但出身影响见识和阅历吗？我觉得还是家庭教育非常影响。比如说我从小我奶奶跟我说，这个是个男性主导的社会，身为一个女人，身为一个女孩子，我是大家庭当中的第一个孩子，但是我很不幸是一个女孩。我奶奶说你必须要读书，你长得又不好看，读书唯有让你奶奶说你长得相面有点问题。我小时候怎么，我后来是经过后天的努力，我非常努力。但是比起我一个漂亮的妈妈来说，我的确压力非常大。我奶奶就说只有读书才让你不寂寞。你就发现真的是你发生任务，小时候你今天想想，我第一次想要自杀是我小学交不出那个寒假作业、暑假作业，可能小学一年级吧，那时候就想死。哎呦，这真是奶奶的刚烈。今天一回头想多可笑啊，但是每次想到要死啊，觉得哎呦自己把自己感动得痛哭流涕的时候，就有人会丢本书给你看一看，你就发现哎，历史上这些人都没死，凭什么我死了，我还年轻貌美呢。嗯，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重要，就是家庭教育。你会知道你这个其实中国人每一个家庭都是一部血泪史，恨不得就你们家庭在这个整个的那个怎么发展的过程当中经历过什么事儿，你如果真的都知道了，你回头一看，你不断的去印证人生的经历，你觉得这都不是事儿，这天空飘来多少个字儿都不是事儿。你看，不是我有一阵儿有流行有一个公司里在人力资源部工作的人在网上写一个文章，叫做什么呢？寒门再难出贵子吗？他就是说他们银行来了这么一堆实习生，最后只能留下两个。后来他就说他这同事说你看着啊，我告诉你谁家是农村的，谁家是干部家庭的，谁家是知识分子家庭的。他说八九不离十。那你比如说举一个很简单的例子，他说第二天上班哈，来的最早的是农村那的孩子，尽管他来的最早吧，但是他也不大会交往，见人也不会叫。但往往干部家庭的孩子一来了，就是说，哎，叔叔辛苦啊，我给您倒杯水吧。干部家庭来事儿，是吧？会来事儿。然后呢，稍微有点招人烦的呢，反而是知识分子家庭的孩子，就是说，好像也有点清高，也不太爱跟人家合作。你看，这就说明这些跟他的成长环境，他是有关系的嘛？那为什么不回归的不是出身，而是家教呢？我是觉得像祁同伟这样子的，能够得到这么多人的同情，是因为家庭教育啊。他完全无敬畏，不知廉耻啊！就是一样寒门出身，为什么会有人？你这个有点太虚伪了，你假装自己是寒门，哪里有你这样子的寒门？而且方舟不是方舟跟他妈妈的这个关系，我看过方舟一个文章，
这不是一般的，这叫什么寒门？还是知识分子家庭？这是一个非常有见识的、有独立人格女性的女儿才会有这样子的一个人格的发展。嗯、那只能说，这是一个家教。你爸爸高攀了，你妈妈下嫁了，是吗？不是，我觉得真是一个家庭教育的问题。就是他从小知道，他跟他的妈妈是最好的朋友，他有什么事可以跟妈妈商量。然后他妈妈看他的手机一点，他觉得很正常，很好。我应该让我妈妈知道了，这是多么好的家庭教育。主要是他的秘密少，他秘密要多了，他也不让看。他有秘密，他绝对有秘密。但是问题是，这叫什么？我父亲现在都不在了哈，母亲还在啊，母亲在，他也不看圆桌派，所以我也可以随便说啊，可以随便说。我就给他老人家送袋子去。我爹是一辈子照顾我妈的一个人，就事无巨细。我从小，我母亲不穿北京产的鞋，她是北京人，她不穿，她永远是最次穿上海和广州的鞋，那是那个年代，多挑剔，非常挑剔。从小她喜欢吃巧克力等等，就我们都觉得很奢侈的食品，因为很多人腐败了，对，娇小姐啊。然后呢，这回一查，好，我母亲那个家族，啊，往上倒五代，山东历经的大盐商。从道光年间开始连续五代一个县的首富，所以我就后来能理解我妈为什么好多就是那时候在军队，你知道她怎么会有这些毛病，那都是掉全是资产阶级的毛病啊。我妈是什么都不吃，有异味的东西全都不吃，以致我离开家到农村的时候，我要学会吃葱姜蒜，吃牛羊肉，吃腥的，什么都得吃，因为我们家什么都没有，她不吃的，有任何异味的他都不动。嗯，你们家伙食不怎么样，伙食不怎么样，伙食不怎么样，伙食不行啊，这个都没有那韭菜什么的。但我爹那边就不一样，我爹的我的曾祖父，六岁丧父，十二岁丧母，十二岁就是孤儿，出海不出海就是死，出海是死亡率最高的一件事，就是渔民的死亡率仅次于矿工。那当然他东南沿海就有那个有一个好处，就是因为你是拿命抵这事儿啊，你所有人出海以后呢，就是你没有工资，没只有分成，你出海就有分成，你拿命抵这事儿，命入一股，结果他们就慢慢发迹啊。我那这个外曾祖我那个曾祖父呢，就发财以后呢，让我爹读书，我爹是他的长孙长子长孙，我爹是我们家族第一个读书的人，才有了后来有我。但是他读书的好处是什么呢？就是他们39个人出去一块儿是参军打仗，历经抗战和解放战争，他是，你比如著名的战役啊，就孟良崮，这大家都知道吧？然后打济南战役，打这个淮海，打渡江，打上海，一路打进去，他就活着。为什么他活着？因为他读过书，读过书的人都比较容易活到最后，这不治兵不勇吗？就冲啊，慢半秒就命就在后边喊，也冲啊，也冲啊，就是。这肯定有这个原因嘛，对不起我爹。跑慢点，跑慢点，不是跑慢点，就是你起码得看一下，对吧？你要判断，对，要判断需要时间。那当然，对对对，我们总体才赢了，要没有这些治兵的，我们赢不了。文人全靠眼光啊，对对对。所以你看，他两个家，一个是孤儿。我后来拍那个片子，为什么后来我那片子播的时候搁到最后呢？因为我无意中说了一句话，我说一个哈，一个。就是三代赤贫最后成为孤儿的人，这一个家族就我爹这个家族和我母亲那个是多少年的首富，他们两个人怎么能撞在一起呢？他们俩不撞在一起就没有我，对不对？看似一个家庭的偶然是我们百年中国历史的必然，就是你刚才说的每家每户都有这事儿，而且每家每户，而且你说的这百年的这个必然是什么呀？你真是看出来，就是说百年这个中国啊，这个你的父辈你的祖辈啊搞的这个重新洗牌的过程，这是天翻地覆。对，你看你爷爷，其实不是每一个人、啊、你爷爷老革命，我们所有的所有人都被洗过，我每人都是这张牌。你爷爷老没错，你爷爷老革命，你奶奶是大户官宦人家的小姐。 对你看，这在远古在更古以前是不会这样的，你见面都见不着。对，是门当户对的。对，就是这个重新洗牌。但是我跟你说，马爷，你不连说这个我都觉得你们出身比我高。你这个不是我说等等，你现在越说越反动了。你现在应该是要说血统论、出生论。你是什么河北的问题就在于此，因为它是烘托北京的。没错，因为这就决定了我们的自卑，你知道吗？它一都是你像京津两大直辖市，不是我跟你说，柯莱说的也对，大概在于啊，
你比如说你要在北京长大的孩子可能确实见识就广一些。那肯定对吧？对。哎，而且你比如说我现在交往的朋友，我就发现呢，他们其实有他们不易察觉的这个优越感。这种优越感表现在哪儿啊？表现就是放纵性情。就是你看啊，你像我们河北人聊天，包括我跟方舟，我发现我们聊天啊，都是河北有一亿人。你不是为什么我当主持人？你能不能不拉人家方舟？人家方舟小脸绯红，这就是我们你就看出弱者了。他要拉个同盟，说话才有劲。就是为什么？你看我当主持人，主持人呢是陪着别人是聊天的。我没觉得你陪别人聊天，我觉得我们都在陪你聊天。为什么我们在？我后来我就发现，我这些北京这些朋友啊，仔细想想，哎，真的像马爷一样，就是他觉得他当年再惨。你一听这父亲是也是波澜壮阔的中宣部的，或者是我原来你是几四野的，或者他是这个那个。你要知道，你像回到像我们的老家，我一想，马爷您能追溯到您祖上，您的祖父，我们家祖坟都没有了。我那天问我爸，我清明节怪不得老不发财，咱那祖坟呢？我爸说你那坟呢，不定什么时候农民村里耕地就给平了，也不告诉我们家。这真是沉默的大多数，根本就不知道。然后呢，你看我爸我妈都是，哎，他们都是农民，都是农村出身。我就发现呢，骨子里啊有循规蹈矩，或者说把一个就举重若轻，有这些成分。甚至于你比如说，我有一个记忆啊，马爷很有意思。我就当时啊，就是我觉得北京孩子真的是特别怎么呢，活得特别有自尊，但就是。在我小的时候，那个时候特别流行跳霹雳舞，有一个全国霹雳舞。我那时候从来没去过北京，那是我第一次对北京孩子有一个印象。你知道什么印象吗？就是全国霹雳舞比赛，茶舞，霹雳舞在石家庄一个体育场，但是呢是全场啊，就是那个肯定是有黑哨，那个裁判出了就有黑幕，全场都看出来了。就但是呢，我就发现啊，你像我们河北代表队的，包括其他代表队的。明明知道不公正是吧，但是也就是忍气吞声了，忍气吞声，表演完了就走了。最后我记得上来的是北京四五个小伙儿，这四五个小伙儿啊可能是约好的，上来跳得特别帅，噼啦啪啦，最后一个旱地拔葱，砰家这个小伙儿啪一拍肩膀，走，哥们他妈撤了，当场就离席了。你知道当时对于一个石家庄的孩子来说，我觉得你看，哎呦，北京这还真是天不怕地不怕，就他妈魂不吝，你知道吗？就是，当时我就会觉得这个好像他们就是能够这样活着，任情任性的，魂不吝的，而我们呢，似乎就是特别要守规矩。其实我觉得您说这种还有一个原因，其实这种所谓放纵性情啊，我觉得其实就是对于。占用公共资源的不害羞，讲得好，早该批评他们了。就是这么会，你们从小就占用公共资源。不是我的意思是说，其实让方舟说完。不是，其实就是说，包括在您说的这个 HR 看给人端茶送水嘴甜，他其实也是占用公共资源，就是因为啊，他这给人端茶送水的时候、唠嗑的时候，所有的关注点就在他身上。所以呢，就是他就不害羞嘛，暴露在大家面前，让大家围着他转，包括在公共话语空间说自己的事情。但是我觉得，你们小地方的吧，我们也是天下第一庄啊。对，其实就是会对于占用公共资源这件事儿就不好意思，就往回撤，觉得自己，自己的事情、自己的情绪不好意思让太多人。哎，马爷，我是挺不理解，但是今天这个社会大家都挺放纵性情的哈。但是你比如说，我为什么就老会觉得啊，就是比如说你要给公众啊讲自己的一个事儿啊，这是一种从小带来的一种东西，就觉得挺丢人的。就是说，哎呦，我有什么理由让人家听我的事情？但是相比你看到这么一些性情中人，你也挺佩服他，他就觉得我的事儿就是天大的事儿，对吧？哎，你们说我不好，或者说你不爱包，包括说我老婆怎么怎么着了，或者说我丈夫怎么怎么着了，他为什么会有一种觉得全社会都是我的空间？咱说点实际点的东西。在座四个人，咱们说资产谁最多？一定是你最多。咱我的资产就是你们呐！别，我只有节目的资产。记得非常清楚，就是我二十岁的时候进的 Channel V。我妈就看着我们那帮小孩一个个扑腾特高兴，我妈特别冷静说，你们这帮小孩没一个以后会大红大紫，为什么？都是贪图享乐，而且呢心无大志，因为你魂不吝啊，个个都魂不吝，
每一个家庭就国外长大的，或者是说像我们这样，就是对你们说起来好像是什么，怎么说有特权阶级，其实哪有 ？OK， 不管，我们都是胸无大志，我们魂不吝是为什么？因为我不要啊，我没有这个竞争能力，所以你看现在活得最好的圆周派。锵锵三人行，因为我们家定的成分是什么呢？不管定成分，下中农。你不说，你不说这个，你有一个促进经济繁荣、文化进步的一个驱动力，你的虚荣心足以驱使你们一步一步往上走。我就是在那儿还在那儿低了，主持界的鱼脸，有点骂你。我没有骂你，我说祁同伟是吗？是，我想说是凤凰男，不是凤凰男。你是一定要这样子划分的话，这就是我想说的。他还是很敏感。其实，在他说这话之前，我就想说的就是这个事儿。你刚才说的全是现象，我们的结果呢？结果对，看结果。结果你看你出来了吧，你有竞争力，你知道是的，你有竞争能力，我告诉你没有竞争能力，我告诉你我参加方舟也出来了，哎，方舟著名女作家，你别老搭着方舟，其实你们俩很不一样，我参加过一个活动，那个活动对我教育巨深，人家就拉着我去，我不知道干嘛去，后来我说我不去，哎，说哎就去吧，说全是开国元勋的后代，嗯嗯嗯，好，那天一去哈，咱就别说人了，说人不好，全是开国元勋的后代，这谁儿子，这谁女儿，有的长得还真像啊，就什么说贺梅老总请客，我当时以为全是开国元勋什么这些人哈，我去了他妈一个人就坐那儿老老实实坐着，我当时以为是贺龙他们家的谁啊，感情这请客的人是鹤壁煤矿的老总请客。把我恶心的吧，煤老板，煤老板，煤老板做东啊，做东，弄他妈30个人三桌，然后我就觉得特悲哀啊，对，这全是人家空军大院的，当然悲哀了，悲哀，就我他妈啥也不是，对，我一看，我说怎他妈弄一个鹤壁煤矿的老总买单，就为吃他妈这么一顿饭，说的，然后有几个人上去朗诵了一点自个儿写的四六不靠的诗，弄得我特难过。从那天我就发现啊，就是我为什么要举这个例子，就说你那事儿的悖论，这些人出身都非常好，全都没有出息。嗯哼，但凡有出息的，我也不吃这顿饭。我那天就算误入虎口吃的这顿饭，谁去吃这种饭？因为我没闹清楚谁是谁，我才去的。你想想，这些人的条件，那要说起来哈，我爹不叫官，我爹就是一军人啊，这些都叫官，都是开国元勋，全是。顶级人物的子女依然没有出息，还是在自己家教是一部分，家教只能限制你的举止啊和这些很浅显，更多的教育是社会教育，然后还有一个人对这个事物的自我约束，我觉得自我约束很重要，你肯定有很多自我约束，我自我约束太大了，你知道我之所以没有，你知道什么不能干，我之所以没有混到祁同伟那程度，就差点，哎，成也萧何败也萧何，就是说你看我们家下中农吧，所以就是这种一亩三分地儿，就是人们过去人们说我们这个河北人有的超越了啊，但有的像我就没超越，就是说一亩三分地儿，小富即安，他呢是特别容易知足，但一旦知足了呀，他就不再往前走了。但是呢，你要是说像祁同伟这种出身农村的，他好像啊，我还见过这一路，就是说为什么他能成功？我跟你说，坏人最勤奋，好人，我现在发现啊，就是有些时候干活好坏之分，对不是不是，就是说那种勤奋，我就特勤奋，我也挺勤奋的，那好不好就得另说，就是这个那个勤奋，你必须理解成钻营。就坏人太爱钻营，钻营要付出努力的。在中国这社会，你真的你其实我觉得不是坏人，就是鲁迅原来写过嘛，说这个他寇斯咋改篇文章，他就是讲猛人。我觉得那个鹤壁的那个鹤梅，他其实就是这个猛人。他猛人呢，他需要一堆包围者，那是他卷的这些包围者，可能就是这些出身好的，其实是一个互利的关系。那方舟，我问你，你觉得就是说你会有这种吗？你比如说像我们上大学的时候哈，哎。就好像是外地的小地方来的，他确实在北京同学面前聊天，那时候哪怕是个北京口音，他自己就会觉得有点怯。嗯，因为我们当时已经是清华，已经是北京小孩挺少的了，所以好像没有什么，而且我是名人嘛，
哦，对对对，他不一样，那神童就是我屌丝程度比你好一点。没错没错，你们俩别在这边演屌丝，这真令人作呕，简直了。但是小时候有，我写的第二篇文章就是我想出生在北京，就是大概六岁半的时候，第二篇文章就是这个。但是你要想，如果你出生在北京的话，因为有一个这么棒的妈妈，你不会像现在这样，肯定是一样，没有一个翻吧翻吧进去的翻吧。而且北京本身就不是纯粹的北京人的北京，北京因为建国定为首都以后，来的全是外面的人。对，我是湖南人。我小时候听那个叔叔阿姨们说话，没一个正经北京。没错，可是我总觉得你要没有这样的长辈，你也不是你这样的性格。但是你像刚才他说他奶奶说他妈妈对吧，这家庭教育我就看你明显都眼光不对，对这个家庭教育肯定是非常重要。但是有一点，我觉得人活得简单，我就是因为知道我有这样子的一个家庭，但是我要特别简单的活。你们什么时候见过一中年妇女活得这么任性这么简单的？就我呀、啊、我不要、哎、我什么都不要总行吧。是，你看你就能什么都不要，但是要是我们小业主成分的人呢，我们就得有点什么都得要。你有点流氓无产者，你知道吗？对，就是我就是小就，其实真正的小富即安是我稍微有点我就行了。然后我觉得我要那个脸比要那个钱要重要，在脸和钱当中，我一定学的是脸。但是你看，你假装自个儿是屌丝，你特别辛苦说，哎，我这一亩三分地，一亩三分地，你明明是从锵锵三人行变成了原装派。对，那也是从富农变成地主这个节奏。对呀、啊，你看我到现在也还只是个富农啊。不是，我觉得咱也不能唯出身论，是吧？对，它是有影响，这个特别不科学。对，最后你看，你又回到革命的道路上，人间正道是沧桑。你我哎，你不成？为什么要说革命？我为什么不说换一种是理想主义者？我觉得这个理想早期的理想主义者就是简单直接的。中国有早期的共产党员。然后有十二月党，这不都是理想主义者吗？哎，这是不是你的 DNA？ 你骨子里有这个东西。我觉得谁没有理想，但是每一个人的理想是不一样的。有人的理想是买房买车，我的理想也许是我自己也不知道。你的理想是什么？啊，这能看出出身来，你格局。那我要小心想一想，没有，就是还是写出自己满意的东西啊。所以这个，这个不是屌丝心态啊，这跟出身不一样。